彰化县文化局响应世界阅读日，自4月22日至6月25日规划办理2023彰化书香节植物魅五感跨域阅世界活动。县长王惠美与来宾共同为活动揭开序幕，邀请大家多多使用五感多元阅读，参与彰化的阅读盛事。今年的主题是以植物啊，让大家呢能够透过我们的五感，那除了看书，还有非常多的一个体验，欢迎大家在4月22号一直到6月25号来参加我们一系列的活动。那这一次呢，也有几个单位一起来协办，包括我们的这个读书会，那以及我们的这个新住民，还有我们的26乡镇的这个图书馆哦，有做非常这个优质的一个书的一个这个展览，所以欢迎大家，你可以就地在你们乡镇公所，也可以到我们县政府相关的这个参加一系列的活动，欢迎大家。2023彰化书香节活动以植物魅五感跨域阅世界为主题，呈现本土及国际多元风貌，有台语阅读会、英语说故事及东南亚植香手作等，期望阅读无国界，培养民众阅读的好习惯。活动内容精彩丰富，详情请上文化局网站查询。公益频道许维珍彰化采访报道。